老板，那些香蕉怎么卖？8万8。多少？交！哎，这臭小子，6岁了连个爸爸妈妈都不会喊，就知道要香蕉吃。欣欣，在外面要礼貌，不能乱拿别人的东西。几根香蕉而已，拿就拿了，我去结账。生意来了。老板，那些香蕉怎么卖？8万8。啥玩意儿？你说这一提香蕉卖8万8？不，是1根8万8。小子，宰客宰到老子头上了，也不出去打听打听我罗大河是什么人？罗大河就是当年一把砍刀砍翻30个人，让黑白两道都叹服的地下教父罗大河。得罪他，这老板今天死定了！活该，谁让他卖这么贵？我这香蕉是智力香蕉，吃了能提高智商。依我看，您孩子正好需要这个呀。臭小子，老子的儿子，谁都不允许说他脑子有问题。现在跪下给我儿子道歉，不然老子给你摊子砸了！就是，哪有什么香蕉能提高智力？你分明是看我儿子吃了香蕉想借机敲诈。小子，在这江城敢这么忽悠老子的，你是头一个，也是最后一个。说吧，你想怎么死？爸爸妈妈，什么是死啊？死啊，就是我没听错吧？老婆，咱儿子是不是叫我爸爸了？我好像也听到儿子喊我妈妈。爸爸妈妈，什么是死啊？儿子，你真的好了？这怎么可能？智障儿童吃根香蕉就好了？大兄弟，你要冷静啊，冲动是魔鬼。好兄弟，刚才是我狗眼看人低，你千万别往心里去啊。你这里还有什么神奇功效的水果？8万8一颗，我全买了。罗大哥，我这里的水果每个都有不同的功效，只能自己体会哦。真的假的？那我再去挑几个。哟，这不是李轩吗？周明，小宝贝儿，腿真滑，是不是专门给哥哥穿的？周经理，我看门没关，这些文件……滚蛋！李轩，1个小时内把这些文件处理了。周经理，这些不都是他的任务吗？我说是你的就是你的，不想干是吧？不想干就滚蛋，滚蛋！李轩，被我开除之后，这是沦落到摆摊卖水果了啊？我卖什么管你屁事？周哥，听说吃菠萝那个东西会变甜，你要不要？小浪蹄子，就你懂哥，赏你个赚钱的机会，给我拿个菠萝。8万8。李轩，老子是给你送生意呢，别给脸不要脸。就8万8，买不起别买。好，就你这做生意的态度，你这破摊子，要是有人来买水果，我当场给你磕一个。好兄弟，这些我全要了，刷卡。周明哥，你他妈是哪儿来的傻逼？8万块的水果也他妈买？是不是跟李轩这臭小子合起伙来诓我呢？信不信我打死你？说什么？你是？不是你怎么了？你不就是李轩找来的托吗？我周哥可是资产100万的大老板，信不信他动手就能打死你们这2个骗子？你给我闭嘴！这可是罗大河，罗阎王。罗阎王？那不是您公司最大的供应商的上级吗？你哪位？罗大哥，去年我有幸在一场宴会上给您敬过酒，我公司有现在的规模，都多亏了您手下的供应商支持。对了，李轩这小子就是个被我开除的小职员，您可别被他当冤大头宰了。他说的都是真的，是真的。李轩，罗哥已经知道了你的真面目，你就乖乖等死吧！大胆，算什么东西？你敢威胁我兄弟？兄弟，罗哥，您开什么玩笑呢？李轩他怎么配当您的兄弟？还敢侮辱我兄弟？磕头道歉，赶紧！李轩，对不起。这头磕的一点诚意都没有，我可不敢当。看来你还是没认识到错误啊！我手底下的公司有一家是你的供应商吧？罗大哥，您手下的供应商是我公司的命脉，以后就不是了。老婆，安排下去，
断绝一切和这小子公司的合作。别，罗大哥，李轩，我错了，我真的当错了，求求你快劝劝罗大哥！是你先狗眼看人低，沦落到如此下场也是活该。李轩，老子过不好，你也别想好过！滚！罗大哥，多谢了。小事儿，小事儿。兄弟，哥再求你个事儿，你这儿有没有能治那方面的水果？那方面，兄弟，我找了10几家医院，下面硬是起不来。兄弟，哥的幸福可都靠你了。这大哥这么壮，竟然满足不了这么漂亮的老婆。恭喜宿主完成售卖智慧香蕉任务，获得奖励壮阳大芒果，食用后金枪不倒，延长10厘米。我操，极品芒果啊！大哥，壮阳芒果88000，定让你金枪不倒，晚上对嫂子好点。好兄弟，卡里有100万当大哥的谢礼。在这江城地界，我罗大亨说话多少有点站量，以后有事儿随时找我。恭喜宿主卖出壮阳大芒果，神奇抽奖机10元一次，有机会抽到神秘水果哟！抽奖机正好用来吸引客户。现在我身上有180万，足够开个水果店，再扩大影响力，钱还不是大把大把的来。该死的李轩，害老子被罗大河搞破产，我一定让你付出代价！你好，我要报警，有人违规售卖水果。神秘抽奖机10元一次，有机会抽到神秘大奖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家人们看看，这年头水果店都玩抽奖这一套，真有意思。这老板我好像见过，前几天他就在集市上摆摊，他店里卖88000呢。主播快去盘他，给兄弟们倒要看看他店里的水果有什么特殊的。帅哥是要抽奖，10元一次，童叟无欺。听说你这店里水果卖88000一颗，你这抽奖机能抽出来？当然，直播间的兄弟们都看好了啊！店主亲口说能抽到88000的水果，今天咱就给老板上一课，先抽1000块钱的。网红正好可以帮我扩大影响力。系统，这抽奖机的中奖率不会很低吧？当然不是，抽奖机有保底机制，第110抽可以稳定抽出属性水果哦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100抽竟然一个奖都没中，你这是个黑店吧？黑心商家，主播1000块抽100次啥都没中。奸商，你等着，我全网100万粉丝，今天就让全网知道你这黑心商家。系统，你确定110次一定能抽出水果？系统出品，必属精品。这位帅哥，抽奖本来就是靠运气，说不定你再抽10次就中奖了呢。还想骗老子的钱？要是谁能在你这儿10次中奖，老子100万粉丝号天天给你店宣传。一帮王八蛋，老子有钱时跟狗似的巴结我，卡被冻结全跑了。这不是首富苏家大少苏天阔吗？顶级富二代买水果，有好戏看。豪门大少苏天阔，老板，车厘子多少钱？88000一颗。哥们儿，你当我是傻逼不？苏少，你有所不知，这就是家黑店，千万别上当。好啊，老子心情本来就不好，还敢敲诈老子，我腻歪了。有话好说，你要是不想买水果，去抽个奖也可以啊。苏少，千万别被他骗了，这抽奖机就是骗人的，根本不可能中奖。你运气不好，不代表别人跟你一样好吧？我觉得这位苏少10次就能抽到极品奖励。哼，抽100块钱的，要什么都中不了。你说话再好听，老子也给你店砸了。小子，你这店得罪苏少，等着倒闭吧。检测到力量黄桃，食用后可增加200斤力量。力量黄桃，这小子运气不错啊。真中奖了！大主播，人家苏少10次就中奖了，
这下能证明我的店不是黑店了吧？就算你的抽奖机能抽中水果，那也不是你一颗水果卖8万8的理由。我的水果吃了一定价值8万8，不信你买个尝尝。一颗水果卖8万8，还这么理直气壮，简直嚣张！市场管理局的，接到举报，你涉嫌虚假宣传，扰乱市场，现在关店接受调查。李轩，没想到吧？我不好过，你也别想好过。周明，是你这个王八蛋报的警。行了，群众举报属实，除非你能证明水果无虚假宣传，否则店别开了。对，这奸商说水果值8万8，苏少，快证明他是骗子，我马上全网曝光。都看我干啥？苏少，您竟然也被李轩这个奸商给骗了？你谁啊？我是周明，以前和你们苏氏集团分公司有过合作。苏氏集团是江城首富，巴结上苏少，李轩和罗大航都得供着我。苏少，李轩故意炒作天价水果，您千万别上当，花大钱买破烂。谁说我是买的？我这是100块抽奖抽出来的。老板，这力量黄桃是个啥玩意儿？吃了能直接增加200斤力量的黄桃。胡说八道！谁家黄桃吃了力气能变大？当着我的面还敢虚假宣传，立刻关店，接受调查。真假与否，苏小吃一口就知道，不能说服你们，我当场关店。这可是你说的，苏少，请尝一口，今天我一定让李轩吃牢饭。没错，直播间1万观众都看着，我看你怎么狡辩。周明，如果我说的都是真的，那你就是报假警，等着牢底坐穿吧。苏少，吃了力量黄桃，我保证你力气比牛还大。这水果真有这么神奇？这什么情况？苏小吃个黄桃，直接一身肌肉？难道他说的力量黄桃是真的？不可能，世上哪有这种黄桃？穿衣显瘦，这是苏少自己练的。是吗？我怎么觉得苏少吃了我的桃，能单手举起这300斤的桌子？李轩，谁能单手举300斤？再吹牛，立马抓你！请苏少证明。苏少，请吧。我靠！单手真举起来了！这桃真的加力气，你是等有缘人的绝世高人。高人在上，请受徒儿一拜。想拜师，先拿8万8拜师费。好，师傅，我卡被冻结，我马上找我姐要钱。现在还说我的店是黑店吗？小兄弟，是我误会你了，我向你道歉。我说话算话，以后我100万粉丝号，天天帮你宣传。这怎么可能？你竟敢报假警，浪费执法资源，给我带走！不要啊！不要啊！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恭喜宿主完成抽奖机任务，奖励官运腾通榴莲，2年内6次晋升，直达省部级。我去，吃榴莲能直升省部级，这么逆天！我都证明自己的水果值钱了，他不会还要抓我吧？小兄弟，我求你件事儿，你这儿还有带其他属性的水果吗？刚才你们不还因为我的水果卖8万8，要查封我的店吗？小兄弟，之前是我们未经检查冒犯了你，我道歉。你的水果别说8万8，18万都值。好，那就18万8一颗。你也别觉得贵，这是官运腾通榴莲，吃了能让你升官发财。这什么榴莲啊，好臭啊！闭嘴！这馥郁的香气分明是极品榴莲。我王星宇活了35年，从没吃过这么极品的榴莲。不过小兄弟，你说的官运亨腾没跟我开玩笑吧？什么？主人被调走，我成主人了？
李轩兄弟，以后你就是我亲弟，有事尽管找我，我全力帮你。以后你别再说我虚假宣传就行了。不敢，兄弟，我这就转钱，回去给你宣传，让大家都吃神奇水果。恭喜宿主售卖官运顺通榴莲，奖励属性自行车、健康水蜜桃。什么是属性自行车？宿主骑行可获得已解锁属性，骑行5公里加1点属性值。那我岂不是可以随意给自己加属性了？姐，我遇到隐士高人，快打8万拜师费，拜他为师能治好爷爷的病。怎么挂了？苏天阔这个败家蛋，为骗钱什么都编，停卡都算轻的。别生气了，瑶瑶。新内衣买好了吗？微微，这个尺寸是不是太大了？我有点不习惯。不大，手感刚刚好。好软。别闹了，我跟爷爷说好，带他去水果摊找李轩治爷爷的病。瑶瑶，那水果摊老板就是流氓，我才不去。你确定？忘了你吃美白葡萄白了1个度，今天店里说不定有更好的水果。哎，瑶瑶，我也带我爷爷过去。瑶瑶，你闹够了没有？你爷爷上了年纪，身体不好，血糖也高，全球多少顶级医院都只能调养，你还要带他去水果店买水果吃，这不是害你爷爷吗？爸，我没有骗你们，那家水果店的水果都非常神奇，一定有办法治好爷爷。够了，赶紧送你爷爷回家。去水果店治病，也亏你们想得出来。行了，瑶瑶也是一片孝心，不就是一点水果吗？吃就吃了。哈哈哈哈哈！老苏，听说你孙女儿也要带你去什么水果店买水果？你家微微也跟你说了？是啊，她说那家水果店的水果可不一般，说不定能让我的牙长出来呢。这2个小丫头怕不是被人骗了。走吧，咱们过去看看。我倒要看看是谁敢骗我苏家的人。哼，马上都10点了，这个水果店的老板还不知道开门做生意，活该赚不到钱。哎，来了！师傅，求你了，我爷爷给我卡停了，我姐连我电话都不接，求求你收我为徒吧。行了，我没什么可教给你的。我不信，师傅，你能卖有超能力的水果，一定是传说中的隐士高人。姐，爸，爷爷，天阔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姐，快给我打8万8的拜师费，我要拜这家水果店的老板为师。什么不三不四的人都接触，小子，骑个破自车还敢骗我苏家的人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是谁也不能管我骑什么车呀。李轩，他是我爸，今天我们是来找你买水果的。买水果啊？不早说。李轩，我爷爷最近身体一直不好，你这里有没有能让他恢复健康的水果？有啊，健康水蜜桃，吃了保证让老爷子容光焕发。不过规矩你懂的。1颗8万8是吧？我知道了。1颗水果卖8万8，这是黑店啊！爷爷，这儿不是黑店。既然李轩说吃了这个水蜜桃能让你恢复健康，你就一定能恢复健康。别给我胡说八道！苏家之所以能待在首富的位置，全靠你爷爷。若他吃了这3无水果，出了问题谁负责？别吵了，不就是一个水蜜桃吗？我尝尝。爷爷，你牙都快掉光了，让你戴个假牙又不听，当心点。没事。爷爷，你感觉怎么样？没什么感觉啊。这怎么可能？都看到了吗？一个小小的水果店也敢骑到我苏家和欧阳家头上来了，简直不知死活！我这就让人查封了这儿。着什么急呀，老爷子，张开你的嘴看看。我张开嘴又能……爷爷，你的牙！欧阳老头，你的牙全都长出来了，我感觉你脸上的皱纹都少了许多。吃了一个水蜜桃，
起码让我年轻了5岁啊！爸，爷爷，我没骗你们吧？这儿的水果竟然真有这么神奇。那个，这儿的水蜜桃我全要了。你刚刚还说要查封我的店，我可不敢做你的生意。爸，你刚刚还看不起人家李轩，人家有点脾气也正常嘛。就是爸，像师傅这种高人，脾气可不好。你要不给师傅道个歉？臭小子，我是你们亲爹，你们让我给他道歉？哼，我这是为了你们爷爷。老板，是我刚才说话冲了点，我给你道歉。这水蜜桃你开个价。哎呀，我这站了半天，腿有点疼啊。去，给小先生捶捶腿。爸。哎，这江城首富亲手按摩就是舒服啊！我捶了10分钟了，能买水果了吗？哼，早这么听话不就好了？去拿吧。有效，这水果果然有效！吃了这个水果，起码能让我再多活5年。恭喜宿主成功售卖健康水蜜桃，奖励通便荔枝，使用后可放屁如打雷，拉屎如失箭。好恶心！不过正好能卖给那些便秘的人。老板，你这儿的剩下的水果我全要了。胃口这么大，不怕被撑死？每人最多3颗，吃多了出事，后果自负。小伙子，我可要好好说说你了。有些人，就算你再不一般，也不是你能得罪得起的。我的水店我做主，在我这儿只有顾客。这小子竟然面对我们江城2大巨头都不怕，我早该想到他不是一般人啊！小先生教训的是我倚老卖老了，你一定累了吧？我给你捶捶腿。您老还是歇歇吧，要不……爷爷，你不会……喂喂，小先生累了，去给小先生捏捏肩。这小伙子对我家微微这么感兴趣，一定能成功拉拢他。我怎么感觉你又大了？不会又偷吃木瓜了吧？流氓！早晚有一天我要好好收拾你！别忘了，你今天还能吃3颗水性水果，想不想要哥哥的大水？要！我要啊！我耳朵有点不舒服，想听点好听的。好哥哥。堂堂欧阳家，身为江城4大家族之一，竟然不顾颜面的去包接一个水果老板，活该一辈子超过不了我苏家。闭嘴！在店里随便一颗水果，比我在医院花了几千万的治疗效果都好。瑶瑶，你也赶快去陪李轩。我？苏瑶小姐，别辜负了爷爷的心意啊！爸，我苏家可是首富，你让我们家的大小姐给水果店的老板按摩，不嫌丢脸吗？是，可太丢脸了！你们苏家赶紧带人走吧。小先生，这个芒果吃了有什么效果啊？那是壮阳芒果，吃了让你金枪不倒。想不到我80多岁的年纪，还能让老兄弟陪我征战。小先生，谢谢啊！微微，留着好好陪小先生，别忘了付钱。爷爷，我呢？老板，这芒果还有多少？给我也来一个。现在不嫌丢脸了。老板，您这水果这么神奇，别说是让瑶瑶按按胳膊，就是让我给您端茶倒水，那也是应该的啊。这就是前倨而后恭，去拿吧。老板，我还有个不情之请，你这儿有没有润肠通便的水果？你便秘，那些是通便荔枝，去拿吧。老规矩，8万8。8万8一斤，那我要1斤的。吃那么多，别怕拉死你。8万8一颗，一颗荔枝，你卖8万8？你不乐意？卖得好。你别在屋里吃啊，这水果效果来得很快的。哇！我先走了，瑶瑶付钱。这臭小子火急火燎的。小伙子，今天多谢，以后有什么事儿尽管找我家瑶瑶。恭喜宿主成功售卖通电荔枝，奖励闪电西瓜。竟然还有能放闪电的西瓜，还有什么是系统做不到的？这儿就是你们说的水果店。是啊，大哥，我提前查好地儿了。这家水果店水果卖8万8一颗，我们不得找他多收点保护费？
走。师傅，这抽奖机我都快抽了100次了，怎么还没中奖啊？着什么急啊？再抽几次。围起来，围起来！你们这是来买水果？买你大爷！臭小子，在老子的地盘开水果店，不知道先去孝敬老子吗？要不要我去找保镖？用不着。他们那么多人，怎么用不着？你千万别逞强啊！好小子，一个人享受2个大美女，好处都让你占了。现在给我交100万的保护费，再把这2个美女让给我玩1个月，我就饶你一命。我呸！你知道我们是谁吗？还是个烈性子的美人，我喜欢。把她给我拉过来，谁出力多，我让谁跟我一起享受这2个美女。你们算什么东西？也敢动我的人？还好我提前骑属性自行车，加了10点力量属性。这个流氓的身手竟然这么厉害！好啊，还敢反抗，都给我上！天阔，我记得你吃了力量杨桃吧？当然，你们几个也敢收我师傅的保护费，识相点自己滚蛋，不然都得死！还有个狗腿子，都给我上！一会儿我要亲自打断他们的腿！这力量黄桃的能力也太好用了吧！小子，有点力气，我给你个机会，愿不愿意跟我混？你们一帮臭鱼烂虾，也配让我跟你们混？赶紧给我师傅跪下道歉！这是你自己选的，别后悔。外面的人呢？都给我过来！臭小子，你很能打是吧？老子看你能不能打得过这么多人，一起给我上！这些人起码有20多个，李轩，你们能对付得了吗？力量黄桃也比不过人多势众啊！天国，你没事吧？美女，别着急，很快就到你了。群殴有什么意思？有种单挑啊！单挑？你当我是傻子吗？小子，下辈子记住，别惹不该惹的人。慢着，他可是江城首富苏家的大少爷，你要是敢对他动手，只有死路一条。首富家的大少爷会拜这破水果老板为师？赶紧给我让开，不然我连你一起打！给，吃了这块西瓜，好好教训这帮家伙。谢谢师傅。这个西瓜吃了有什么效果？效果就是动手就能灭掉这20多个小混混。吃个水果就能对付我们20多个人，你们信吗？老大，这水果店的老板怕是被吓傻了，以为自己的水果有超能力呢。你们这帮家伙也太过分了！天阔，赶紧吃了西瓜，好好教训他们！给我死！敢动我师傅的店，给我去死！刚刚天阔吃的西瓜效果是放电，这儿的水果还有什么做不到的？这也太炫酷了！你想干嘛？你别过来啊！敢来我师傅这儿找麻烦，谁给你的胆子？我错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求求你饶我这一次吧！你刚才不是很牛掰吗？说话！我师傅他老人家牛掰，你师傅他老人家牛掰。瑶瑶，你弟弟这马屁拍的没谁了。滚吧！以后再让我看见你一次，就打你一次。是。恭喜宿主成功售卖闪电西瓜，权限已升级。
宿主可招聘店员，每人1天可食用5次属性水果。水果店水果将随机出现属性，食用后可查看。意思就是，我现在不仅能卖给每个人5颗水果，并且全店的水果都有属性了。师傅，你在看什么呢？没什么，饿了。你们2个，城南有家老金扎肉店，给我买份扎肉来。什么？我们帮你捏肩捶背了1上午，你还让我们去给你买饭？微微，毕竟李轩帮我们让爷爷恢复健康，就当是报答他了。走吧。哼，不去，还从来没有人能让本小姐跑腿。你真不去？本小姐说1不2，说不去就不去。唉，那好吧。本来打算今天让你们多买几个水果的，你不去的话，那就只能都给苏瑶小姐了。我去。天旷，也交给你个任务，发动的关系，给我找点客户。如今店里所有的水果都有了属性，只要有客户，就一定不愁卖。包在我身上。师傅，都联系好了，正好有几个朋友从国外回来，我让他们都来这里，给您拉一笔大生意。这么快？他们有钱吗？反正没我有钱。万恶的资本家。正好，鉴于你最近表现良好，我这儿有个机会，你要不要？师傅，你终于要收我为徒了吗？我愿意。徒是收不了，店里现在缺几名店员，所以我决定聘请你。啊？当店员？我从小到大没给人打过工啊！师傅这个坑货，竟然在坑我！要是后悔的话，可以拒绝。师傅，只要能跟着您，我不后悔。果然没看错你，成为店员，你现在拥有的权限全部翻倍，以后享受水果店的庇护。师傅，你说真的？那我以后岂不是可以每天吃6颗属性水果了？谢谢师傅。赶紧穿上店员的衣服干活去，待会儿跟我一起见见你那帮朋友。苏哥怎么回事？我们都在5星级酒店订好半天饭了，他怎么让我们来这个水果点？苏哥贵为江城首富家的大少，怎么可能会来这么个小破水果店？除非这个店的老板惹到他了。有道理，这店老板竟敢惹我苏哥，跟我进去教训教训那个不长眼的家伙。苏哥，您怎么在给人捶腿啊？苏哥，您可是首富的儿子，干嘛巴结一个看上去就穷的屌丝？好徒儿，你看我像屌丝吗？谁说我师傅是屌丝的？给我站出来！师傅，苏少，这个卖水果的凭什么当你师傅啊？我师傅的身份，就连我只能瞻仰，都给我放尊重点。请苏少吩咐，今天叫你们过来，是送给你们一桩大机缘。这儿的水果，你们每个人去挑选，最多买3个，拿多了后果自负。苏哥，原来你是找我们支持你师傅生意啊，也太小看我们了。这店里的水果我全要了。我还没说完呢，1颗水果8万8。多少？苏少，这不是抢钱吗？苏少不会是仗着身份强买强卖吧？如果我告诉你们这个水果物有所值呢？你要是能证明你的水果物有所值，别说8万，就是80万我也买。现在能证明了吧？苏哥，你获得了超能力，都是这些水果的功劳。让你们买水果是你们的荣幸。我记得苏小姐和欧阳小姐她们之间好像没那么大，难道也是因为水果的原因？别瞎看，付钱挑水果去。这水果真有这么神奇？没效果啊！检测到巨根苹果，食用可增长到20公分。我去，神奇苹果啊！
什么神级苹果？你别装神弄鬼啊！是不是神级苹果？你摸摸你下面就知道。我摸又能怎么？我操！我竟然长到20厘米了！大惊小怪。现在觉得我师傅的水果卖的值不值？值，80万都值啊！老板，是我错怪你了，这水果就按我们说好的80万一颗。这个杜勋怎么突然变脸了？不会屈服在苏少的淫威之下了吧？下一个要买水果的过来。陈意涵，就你了。苏少，你知道的，我是陈家的私生女，根本不受重视，身上也没多少钱。放心，只要你肯下本钱，这里的水果就能让你改变命运。苏少，您可不要骗我，我要这串葡萄吧。买不了，这葡萄88000一颗。黑店啊！别瞎扯，我师傅这里可是3证齐全的正规水果店，再敢这么说，以后就别来找我了。那苏少，我买1颗葡萄吧。这一颗葡萄花了我1个月的生活费，千万要物有所值啊！检测到水果之王天命葡萄。水果之王什么用处？天命水果，每一种水果只会出现一次，使用者获得所有水果的1点属性，以后使用水果属性翻倍，是水果店员的不二之选。师傅，怎么了？陈怡是吧？愿意不愿意当我水果店的店员？店员？我吗？成为水果店员之后，你每天可以吃6颗属性水果。老板，我愿意，让我当。一边去！陈意涵，我可是求了师傅好久，师傅才愿意给我一个当店员的机会。快答应啊！不管了，既然苏少一个首富之子都这么巴结这个水果店的老板，说不定这个店真的能帮我改变命运。师傅，我愿意做你的店员。天霜，以后你带着。遵命，以后你就是我师妹了。这片哈密瓜当师兄送你的见面礼。谢谢师兄。检测到好运哈密瓜，食用后可增加10点好运。你走大运了，这颗哈密瓜会带给你巨大的好运。真的假的？苏少，老板，陈意涵刚刚吃的什么天命葡萄，现在又说什么好运哈密瓜，没看到任何效果，我怎么感觉你是在耍我们？什么？陈家继承人出车祸意外身亡，我成继承人了？都看到了吗？这就是吃了师傅的哈密瓜带来的好运。大小姐，老爷请你回家继承家产。师傅、师兄，谢谢你们！等我继承完家产，就回店里继续当店员。这里的水果都这么逆天吗？还有没有要买水果的？我买。我也要。这才一下午就赚了500万。天荒，多谢了，自己去挑几颗水果吧。谢谢师傅。李轩，今天下午5点同学聚会，同学们都来，你可别忘了参加啊。同学聚会，是跟那些同学很久没见了。天阔，你看着点店。师傅，你去干什么？我去一趟竹上园，参加同学聚会。师傅，你就骑自行车参加同学聚会啊？我把我的最新款跑车送给你吧。得了吧，你那跑车还不如我这自行车骑得快呢。怎么可能？我那可是……不对，师傅要去竹上园，那不是杜勋家的产业吗？该我上场表演了。不是提倡节能减排吗？这么大个停车场，怎么连个停自行车的地方都没有？哟，这不是李轩吗？你这个曾经的班级第1名，毕业之后怎么混得骑个自行车了？王总，亏李轩以前和您争场校花刘月，一毕业连辆车都混不上，跟现在的身家千万的您比，提鞋都不配。
杨伟，我说毕业之后你怎么不当我的跟班了？原来是去给王伟宇当狗了。别胡说八道！我现在可是王总的专车司机，一个月的工资抵你1年赚的钱。懒得跟你们废话。李轩，好久不见啊！刘月，我在这等你等了1个小时了，我开车带你们去吃饭的地方。月月，你看王伟宇买了辆路虎，哎，这车起码得200万吧？小钱而已。刘月，上车吧。对，李轩他就骑了辆破自行车，根本不能载人，还是上王总的路虎吧，里面可都是真皮坐垫，你们一定没坐过这么舒服的车。我骑自行车管你们屁事啊！再说吃饭的地方离这儿就100米，用得着显摆你的破车吗？算了吧，李轩，你还是和以前一样幽默。你们先走吧，我和李轩好久没见了，想和他多聊2句。那行吧，你们赶紧来。苏少，我来迟了，您师傅他老人家来了吗？早进去半天了。既然这竹上园是你家的产业，记住，好好在师傅面前表现。您放心，我一定让您师傅满意。今天全场消费由我王总买单，大家一起谢谢王总。谢谢王总。王总，这里可是全江城最高档的餐厅，花了您不少钱吧？洒水啦！我和这家餐厅的经理是好朋友，预约个餐厅还是很简单的。刘月，今天我请客，你想吃什么随便点。谢谢，大家一起点菜就好了。客气什么？今天王总请客，你不点我点了啊。这个还有这个。先生，您点的全都是些便宜的素菜，确定都要吗？李轩，别这么小家子气呀！你点一堆素菜，同学们能吃饱吗？那行吧，除了我刚才点的那些，其他每样都来1份。先生，您点的菜价值17万，您确定吗？王总请客，当然确定。按他说的上菜吧。好。李轩，你故意的是吧？当着这么多人的面点那么贵的菜，让王总难堪。李轩，有你这样当同学的吗？刚才是王伟宇亲口让我点的菜，嫌贵的话他怎么不说？没事儿，不就是10几万吗？我公司1周就赚回来了。对了，李轩，既然你舍得点这么贵的菜，想必你生意做的也不小吧？开了家水果店，勉强糊口。我当你赚了多少钱呢？原来就开了家破水果店啊！月月，在学校的时候，王伟宇就连给李轩提鞋都不配，毕业之后，看来状况是反过来了。我觉得挺好的，只要李轩自己过得舒服就好。李轩，你在学校学习那么好，毕业之后开水果店一定也不少赚，要不说出来让大家长长见识？还好，今天下午也就才赚了500万。500万？你说你的水果店一下午赚了500万？李轩，江城最大的连锁水果店一下午也赚不到500万，你在这儿开什么玩笑呢？这个李轩现在怎么变得这么眼高手低？月月，他和以前在学校的时候真的完全不一样了。李轩，开水果店凭自己劳动赚钱，没人会看不起你，你用不着夸大其词的。信不信由你们。哼，刘月，李轩只是个会说大话的屌丝，亏你处处向着他。王伟宇，你再怎么贬低我，对你没兴趣的人也永远不会看你一眼的。神神秘籍。小子，你真想死是吧？谢谢各位对本店的支持，我是这家店的经理，现在由我给大家上菜。经理亲自上菜，王总果然有面子啊！我记得李轩好像没有点这些菜啊。这是我们老板送的餐厅顶级菜肴，他还特意交代，希望贵客满意。贵客？王总，贵客一定是你，没想到你竟然和这家店的老板关系也这么好。这家店的老板杜总会认识我这种小人物吗？难道之前有过一面之缘，我有幸被他记住了？回去替我给你们老板道声谢。还有，这个家伙让我很不高兴，把他给我赶出去。王伟宇，都是同学，你别太过分。刘月，李轩他就是个只会吹牛的废物，有什么资格跟我们坐在一起？
我赶他走也是为了同学们好啊。就是一个开水果店的穷屌丝，也配跟王总坐一桌？赶紧滚蛋！等等，王卫宇，你这是把自己当我们老板的贵客了？不然呢？这间屋子里除了我，谁还有资格被你们老板称为贵客？自大！我们老板说的贵客是李轩，李先生。你们老板的贵客是李轩？你开什么玩笑呢？就是，李轩就是个破卖水果店的，有什么资格被江城顶级餐厅称为贵客？难道是苏天浩那小子搞的鬼？李先生可是我们老板都要瞻仰的大人物，给我放尊重点。李轩，他说的是真的假的？我知道了，你被李轩收买了。原来是这样，李轩，你为了在同学面前装逼，竟然花钱请演员！你们胡说八道什么？你不必掩饰，我们已经识破你和李轩的谎言了。人家李轩什么话都没说，就被扣了一堆帽子，你们也太过分了。算了，既然这里不欢迎我，我走就是。我和你一起走。如果同学聚会就是在捧高踩低的话，那我不待也罢。等等，李轩，我说的是让你滚出去，给我滚！我要是不呢？那就别怪我动用关系，叫人让你长长教训。王文宇，哪有你这么欺负人的？臭娘们儿，老子给你脸，处处忍让你；不给你脸，你什么都不是。想保护李轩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跪着爬过来喝了，我就饶了他。王卫宇，你敢这么羞辱我们老板的贵客，不怕我们老板怪罪吗？你还挺敬业，这个时候还在演，你也给我滚！给你面子说你是我朋友，不给你面子你算个屁！你们等着。刘月，赶紧选吧，是爬过来，还是让李轩滚出去？我看谁敢赶我师傅走！师傅，我来晚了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他妈谁呀？给我滚蛋！连我都不认识，看来你这所谓的王总实力也不怎么样。自打我创业以来，还从没有人敢这么跟我说话。小子，我不管你是什么人，敢护着李轩，今天你也得跟着遭殃。那我呢？杜总，您怎么亲自过来了？王总，他是谁呀？至于被你这么恭敬吗？闭嘴！他可是这家餐厅的老板，更是4大家族杜家的大少，顶级富二代。这么大的人物都来了，王总，是不是你花了10多万点餐，老板亲自来给你撑腰了？对呀，我问你话呢，你要让他们遭殃，我也要跟着一起遭殃吗？杜总，您说笑了，是这2个不知死活的家伙打扰了大家吃饭的兴致，我正要把他们赶走呢。赶他们走？没错，我知道是我在您的餐厅消费了10几万，您亲自过来给我撑腰，我很感激。不过对付这种小人物，用不着脏了您的手。听到没有？还不快滚！放肆！你们知道他们是谁吗？杜总，他们不就是卖水果的底层人吗？您为什么打我呀？你给我睁大你的狗眼看看，这位是江城首富苏家的长子苏天阔。至于这一位是苏少的师傅。你这种臭鱼烂虾也敢得罪他们？李轩，他说的都是真的吗？这家餐厅的老板都来证明了，你还不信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就算他真的是苏家大少，怎么会拜李轩一个卖水果的为师傅？你算什么东西，敢跟我师傅摆谱子？师傅，该怎么处理他？刚才他让我滚，那就让他滚吧。是。李轩，都是同学，你别太过分。不滚啊？那行吧。好徒儿，调查一下王总的公司，1分钟内我要他破产。不要，我滚，我这就滚。李轩，我错了，我不该狗眼看人低，你就饶我这一次吧。无聊，把他们扔出去吧。来人！
把这2个狗东西扔出去，以后眼镜给我放亮点，别什么阿猫阿狗的都放进来。这，就我们一个娃子，拿出去了！刘月，今天谢谢你帮我出头，有空到我水果店来玩，送你几个水果吃。我刚刚没做梦吧？李轩竟然是江城首富之子的师傅，还把大老板王微雨赶出去了。我就知道李轩在学校都那么优秀，出了社会又怎么会差呢？李轩一个废物，竟然被苏少和杜少看中。不过他们2个现在没在，正好给李轩一点教训。王总，要不要我开车撞死他？你傻吗？路上全是监控，撞死他你能跑得了？开车超过他，让他见识见识我们之间的差距就行。这车有毛病啊！抱歉，刚刚速度太快，没看到你的破自行车。杨伟，开车！比速度是吧？好。你怎么骑这么快？杨伟，加速！王总，我已经开到200码了。这就是你几百万的豪车也不行啊！杨伟，连一辆自行车的速度都比不过，你怎么开的车？王总，给我追上去！王总，前面是护栏，停车，快停车！师傅，我继承完家族的3座矿，回来给您当店员啦。有眼光，在水果店里混，早晚有一天能超过世界首富。去工作吧。检测到宿主成功收取2名店员，奖励宠物蛋2颗。这么大的宠物蛋，系统，我一个大男人，你让我怎么去孵蛋？宿主第1滴血即可孵化宠物蛋，通过血气可确保宠物忠心不二。蛋里孵化出2条狗，恭喜宿主获得地狱龙犬1对，饲养长大后可拥有地狱和龙的力量。得了吧，这俩小不点儿，看门都费劲。李轩，你什么时候养了2条小狗？好可爱！可别小看他俩，这2只小狗可是地狱龙犬。可别瞎吹了，这不就是2条小土狗吗？这2只小狗竟然会喷火！师傅随便养的小狗都会喷火，他一定不是一般人，以后必须全心全意的跟着他。李老板，忙着呢。你是前2天的网络主播？李老板还记得，我今天过来是履行我之前说好帮你宣传的约定的。李老板，这位是全网1000万粉丝的探店博主戴珊莎，她推了5场国际品牌的邀约，专程过来，只要宣传的效果好，以后你这儿一定不缺客户。我赶时间，赶紧的吧。听说你这儿的水果1颗卖8万8。没错，8万8一颗水果，每人限购3颗，细嚼还价。你倒是真敢要价！今天我就带着直播间的30万大家一起探探这天价水果店到底是噱头还是真的物有所值。这哪是水果店，这是黑店吧？这破水果卖这么贵，傻子才买。看来直播间的朋友们都觉得不值呢。你随便找个店里的人问问，8万8贵不贵？这位小姐，这个店的水果1颗卖8万8，请问你觉得贵吗？当然不贵，倒不如说老板这是在做慈善。这么夸张吗？珊珊，你可别听他们瞎说，他们一定是串通好骗人的。不对啊，回答珊珊问题的女生明明是江城首富苏家的大小姐苏瑶啊。你是首富苏家的大小姐？是我，怎么了？权贵家的大小姐都觉得这儿的水果物超所值，难道这儿真有什么神奇的地方？你自己买一个尝尝不就知道了，亲身体验才能体会，对吧，薇薇？对你个大头鬼啊！珊珊小姐有眼光啊，第一下就选中了我们店里的风轩木瓜，吃了就能让你的对 A 变成 D 罩杯。要是你敢骗我，我直播间的30万观众一定会把你的店曝光，以后你休想再做生意。好胀。这么大，我会受不了吧？珊珊小姐，现在你感觉这丰胸木瓜值不值8万8？
直播间的兄弟们，我总算是知道为什么大家都说这里的水果卖8万8都说值了。兄弟们就说值不值吧？这水果也太不可思议了！我现在就去给我老婆买一颗。只有傻子还在这里震惊，真正的聪明人已经到门口了。你们不会以为今天过后这水果店还能有这么多货吧？老板，你这里还有什么好的水果，快拿出来吧，我怕一会儿我就买不上了。老板，刚才那种枫条木瓜还有没有？我全都要了！凭什么你全都要？你怎么这么自私？老板，你这里有没有那种吃了就能威武无比的水果？都别吵，本店水果限口，要买水果排好队，一个一个来。老板，这次我可是帮你做了一波完美宣传，以后要是有新水果了，你可一定要想着我点。一定一定。恭喜宿主水果店知名度得到巨大提升，奖励宿主能看到所有水果的属性。这个奖励来的倒是及时，以后再也不用担心自己卖出去的水果自己都不知道属性了。我的大小姐，你可是国民女神啊！你要是在大街上被狂热粉丝发现，一定会引起骚动的，跑都跑不掉。放心吧，我这不是做了伪装吗？我就是在家里看到关于这家店的直播宣传，所以想来看看这里的水果是不是真的这么神奇。毕竟我手上这条伤疤再不处理也瞒不下去了。我的大小姐啊，真拿你没办法。婉晴姐，你就在这等我，我让别人帮你拿水果，省得你暴露身份。那个谁，你是这里工作人员吧？去帮我们拿点水果过来。那个谁，你是这里工作人员吧？去帮我们拿点水果过来。本店所有水果自己挑选，没有帮选服务。你知道我们婉晴姐是谁吗？让你服务那是你的荣幸。婉晴？谁啊？李婉晴啊，家喻户晓的大明星。你不认识我们婉晴姐？我应该认识你们吗？你们要是想买水果就快点买，不买就赶紧走，没看到我这忙着呢。怎么回事？水果呢？婉晴姐，这人真没有素质，我让他帮忙拿个水果他都不帮。你是李婉晴，那个大明星？没错。你要是想签名合照，等会儿给我拿完水果，我可以满足你一下。不过你不能声张，我来过这里，明白吗？我说，你们两个是听不懂人话吗？我们店铺的所有水果只能自己挑选，选到什么就是什么，不能代选，明白吗？我李婉晴，大明星，让你帮忙选个水果，你还不乐意了？大明星？没错，多少人抢着想给我接触，你竟然还不领情。那你这么大个明星，怎么出门这么遮遮掩掩的？不会是不想当众暴露身份吧？你想干什么？大明星，你也不想自己偷偷跑出来的事情被人发到网上吧？你想干什么？你们如果再在我这里胡搅蛮缠，那就别怪我把你的身份说出去了。你这人怎么这么坏？你知道我绕过经纪人还有保镖偷偷跑出来一次多不容易吗？你现在还威胁我！我警告你，你别有哪些不该有的想法。你现在老老实实的去拿水果，咱们相安无事。不然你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。想要水果就自己拿，不管什么水果都是8万8，爱买就买，不买就赶紧走，别耽误我做生意。算了，我们自己拿吧。再这样纠缠下去，万一他真的把我的身份说出去怎么办？哼，这次就先放你一马。也不知道这水果卖8万8是不是真的像网上宣传的那么神奇？真是个死奸商！运气还挺好，随手一拿就是去8橘子。我告诉你，你这一颗橘子都卖8万8，要是到时候没有效果，我就让你看看我这大明星的影响力。到时候你可别来求我。我的手背怎么这么痒？消失了，
我手背上的疤痕消失了。你这水果是什么灵丹妙药吗？这就神奇了，不过是祛疤而已。我这水果店中神奇的水果多了去了。老板，那你这里有能让我变大的水果吗？什么变大？有啊，能让你变大的水果我这里有的是。真的？老板，这种水果在哪儿？多少钱我都要。这大明星好像还挺有名气的，我要是能把他留下来当店员，我这水果店的影响力不是可以更上一层楼？想要，我不卖。为什么？有生意你不做？我又不缺钱。这些水果这么神奇，我当然是想卖给谁就卖给谁。哎呀，好老板，你最好了，就卖我一个吧，求求你了。说了不卖就是不卖。那你要怎么样？我警告你啊，这个肯定不行。你有吗？你就捂。我是让你留下来当我的店员，你自己在那想什么东西？你说什么？你让我一个大明星给你这水果店当店员，你做什么梦呢？你这店不大，你胆子倒是不小。你知道我们婉晴姐一条代言费多少钱吗？上亿！你还想让她给你当店员？除非我脑袋被门夹了。当店员可以每天买5颗水果，什么绥汀木瓜、美白葡萄、增高车厘子，你可考虑清楚了。老板，我没别的意思，我这人天生就是喜欢卖水果。咱们什么时候开始上班？不错，进入状态很快嘛，那就从现在开始上班吧。走一走，看一看神奇水果，物超所值，只要88000。这不是那个大明星李婉晴吗？怎么在这家水果店当店员啊？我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见活着的明星啊！婉晴姐，这样真的不会出事吗？没事儿，只要能买到这里的水果，怎么样都是值得的。老板，你对我的工作还满意吗？不错，不过要是你能再给我捶捶腿，那就更好了。好，我这就给您捶腿。大明星表现不错嘛，说吧，你想买什么水果？老板，美白葡萄和瘦身草莓我都想要。你那是什么眼神？你别误会，我就是好奇，你都已经这么瘦了，还买瘦身草莓干什么？哪里瘦了？我感觉自己现在都有小肚子了。行吧，那就卖你一份美白葡萄和瘦身草莓。太好了！不用这么激动吧？你别乱动，我刚才蹲太久腿麻了。这里就是网上说的婉晴当店员的水果店，看上去也不怎么样啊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你们在干什么？怎么又是这个狗皮膏药？真是阴魂不散啊！李婉晴，你们在这干什么呢？快点给我松开！王成，我干什么好像不用给你汇报吧？王成，那个知名的小白脸明星。李婉晴，你背着我找野男人，我还说不得了。我说你怎么会来这家水果店当店员？原来是来私会情郎来了。你谁啊？王成，我私会谁和你有关系吗？你别给脸不要脸！我王成拉下脸来追你，你不知道感恩就算了，现在还找了这么一家破烂水果店的老板。小子，我劝你最好离婉晴远一点。有些女人不是你这底层人可以燃起的。我是底层人，那不知道这位上层人又是什么身份？小子，你不认识我？哦，明白了，也是个明星呗。你们这些明星是经过专业培训吗？话术都一模一样。小子，你什么意思？识相的快点滚蛋！婉晴这样的女人，你也敢抱有幻想？你知不知道，
我一天挣的钱就够你这水果店挣一辈子了。你知道我老板这水果店一天能挣多少钱吗？这一颗葡萄就要8万8。李婉晴，你就是吹牛逼也找个像样点的。你说这葡萄一颗要8万8，你把我当成傻子了？大明星，他不相信我这美白葡萄能卖8万8，我现在卖给你，你买吗？真的，我现在就刷卡。李婉晴，8万8一颗的葡萄你也买？你是不是疯了？李婉晴，8万8一颗的葡萄你也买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你什么都不知道也敢来这里叫嚣？你知不知道这里的每一样水果都是有着特殊功效的？李婉晴，你要是想要摆脱我，麻烦你找一个像样一点的借口。还每一样水果都有特殊功效，你咋不说这老板有特异功能呢？你怎么就知道我没有特异功能呢？小子，我跟婉晴说话也有你插嘴的份儿。你现在赶紧老老实实的滚蛋，说不定我还能放你一条生路。不然，你信不信我分分钟让你这水果店关门大起？够了，王成，我刚才说的都是实话。你要是不相信，就等着看我的变化就行了。但你要是再在这里纠缠不休，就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了。我就看看你吃下去的这颗所谓的美白葡萄到底有没有用。要是没用，小子，就别怪我找人来封了你这店铺了。那你可得看仔细了。老板，我真的变白了，你这水果也太厉害了吧！这不可能，世界上怎么会有这样的水果？你当然没见过，那是因为老板是世外高人。不对，一定是你们做了手脚，你们两个是串通好的，对不对？你不相信？好啊，你既然不信，那我就送你一颗，让你也试一试。老板，你店里的水果这么珍贵，送给他吃不是浪费了？怎么会浪费呢？我这可是伪娘礼，送给他这个娘娘腔正合适。你敢吃吗？我有什么不敢的？我现在就吃，你就等着我一会儿揭穿你。小子，我现在吃了，我怎么没感觉到有什么变化？你要把这颗梨全部吃完才会生效哦。好，我现在就全部吃完。我倒要看看你这店里的水果到底是真的有这么神奇，还是你这奸商在这里招摇撞骗。王成，你别光说啊，你倒是快吃啊！小子，你说的神奇变化在哪儿呢？你今天要是不给我说出个1、2、3来，就别怪我砸了你这水果店，再把你也送进牢房。我说你着什么急？你这才刚吃下去，你怎么也得等上一会儿吧？小子，你是不是耍我？王成，你干什么？你还想动手不成？李婉晴，你个贱人，让我给这个小撇三道歉，我给你点好脸，你还真以为自己是天之娇女了？你信不信我一个电话，你今天晚上就得乖乖的躺在我床上？你姓王的，你就这样侮辱我的店员，是把我当空气了？小子，你不说话，我还真把你给忘了。今天的事儿你也有份儿，想活命的话就乖乖跪下来给我磕3个响头，不然我让你和你的水果店今天就消失。让我消失？你还是想想你自己怎么变回去吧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怎么回事？我身上为什么这么热？你到底给我吃了什么东西？你到底给我吃了什么东西？
吃了什么？当然是伪娘梨了。知道你们这些明星都在乎样貌，我专门选了这个水果让你变美。老板，你真是坏死了。王成，你现在的样子倒是挺适合去拍偶像剧的，不过你可能是演不了男主了。你们这对狗男女，我今天一定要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！王叔，我这遇到点麻烦事儿，能不能麻烦您带人来一趟？哈哈，什么话？你王少的事儿不就是我的事儿吗？我现在就带人过去。你们两个完了，就算你们现在跪下来求我也没用了。老板，王成家里好像很有势力，要不我也叫人吧？谁来我的水果店都得按我的规矩来。小子，你不用嘴硬，等一会儿人来了，希望你不要跪地求饶。王成，希望一会儿你还能笑得出来。李轩，你现在说什么也没用，你这水果你就等着关门吧，到时候你这些水果全部都会是我的。怎么是李老板的水果店？我就想做个顺水人情，怎么就这么倒霉啊？一会儿可一定要跟王成撇清关系才行。王叔，你总算来了。这位小姐，你是哪位啊？王叔，是我呀，王成。王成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你去泰国旅游了？王叔，就是这家伙，虚假宣传，高价售卖平价水果，这简直就是诈骗！李老板，你有什么要说的吗？王大公子都把我的罪证列举得这么清楚了，我还能说什么？李轩，你现在知道服软了？晚了，在外面混要的是人脉，是势力。你这什么都没有的小瘪三也想跟我斗？你放心，等你进去了，你的一切都会是我的，包括你的这些水果，还有李婉晴。王成，你就这么确定今天能够拿捏我？李轩，我看你是不到黄河心不死啊！这时候你还能笑得出来？一会儿有你哭的。我哭？现在这场面我很难不笑啊！李轩，你就嘴硬吧，给我上！把这个奸商给我抓起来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王叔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王成啊，不是做叔叔的不帮你，不过最近上面查得严，叔叔也没办法肆无忌惮啊。你看，你是不是拿出点实质性的证据？王叔，你搞什么？这就是一家小水果铺，你直接上去抓人，然后查封不就完了？王成，我虽然是你叔叔，但也要秉公执法呀。你这不是让我徇私舞弊吗？你刚才说的话，我可是全程都录下来了。你现在要么拿出证据，要么我就只能把你抓回去了。王星宇，你说什么？你要抓我？王成，你随意污蔑我们辖区的优秀商家，我抓你难道不应该吗？你们，王大公子，你不是要抓我吗？怎么还不动手？你要是不动手，我可就要动手了啊！李轩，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当然是干你想干的事啊！把他给我抓起来！李轩，你敢抓我，你完了！我家里人不会放过你的。李老弟，这王成家里势力还挺大的，我就算把他抓进去，也关不了多久，你可要小心一点。多谢王老哥。李轩，我记住你了，你等我出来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好过的。总算是结束了，累死我了。你又没干什么，有什么累的？你看着我干什么？李婉晴，你说你今天给店里惹了这么大麻烦，还要你老板我出手解决，你准备怎么报答我？那老板想要我怎么解决？以身求许怎么样？我想当你老板，你却想是我？看你天天都是一副淡然的样子，原来是有贼心没贼胆啊！怎么，老板你这是在害怕？
我害怕？我李轩就不知道怕字怎么写。是吗？那你怎么不敢看我呀？你可别后悔。这是什么世界 buff 吗？怎么每次到了关键时刻就有人出来搅局？你先接电话。婉晴姐，不好了，一个7亿投资的电影剧组突然和咱们取消了合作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婉晴姐，那个电影剧组投资7个亿，可是你出道以来接到的最大的项目，但甲方突然说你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，已经撤资了。撤资？怎么会这样？是不是王晨拿我没办法，所以在报复你的？王成家里生意遍布娱乐圈，只有他有这个能力。没想到他的报复来得这么快。那你打算怎么应对？还能怎么办？只能看看公司怎么应对了。这次的电影拍摄是我晋升真正顶流的契机，我一定不会放弃的。我说，你好歹也是我的店员，我还能让你被他给欺负了？我知道你很厉害，也有不少钱，但是你毕竟不是圈内人，单纯有钱是帮不到我什么的。怎么这么不相信我？你是不是忘了你是怎么当我店员的了？你的这些水果虽然神奇，但也只是改变样貌而已，这些效果于事无补啊。谁告诉你我这些水果只能改变样貌了？难道不是吗？你总不会告诉我，你这水果还能给我变出一个剧组来吧？好运哈密瓜，吃了以后你会变得幸运无比。这是真的？这世界上还有能带来好运的哈密瓜？不信？那你吃吃看，不就知道是真是假了？幸亏有瘦身草莓，不然我就这样吃下去，早晚会胖死的。大明星啊，你这关注点还真是与众不同啊！这时候了，你还关注自己胖不胖？现在事情已经这样了，我也没有什么好的办法，总不能去求王成吧？说到底，你不还是不相信我的这水果有用啊？哎呀，李大老板，我不是不相信，是不敢相信啊！你说的这也太神奇了，就好像修仙剧里的天才地宝一样。大明星，你既然不相信我，那不如咱们打个赌如何？打赌？你要怎么赌？既然你不相信我的水果能带来好运，那咱俩就赌这个。如果我输了，这里的水果随便你挑。但要是你输了，你要怎么样？你就给我捏肩捶腿100天。啊？就这啊？你看起来很失望啊。所以，老板，能不能换一个刺激点的赌注？我李轩将成未来画事人，系统拥有者，还能让你一个小姑娘给我调戏吗？我早晚要买一台信号屏蔽器。你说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你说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怎么？是不是水果生效了？李轩，我爱死你了！你别弄得我一脸口水行不行？你知不知道刚才大导演钱毅给我打电话了，他邀请我参演他最新电影的女一号啊！大导演有多大？你还真是一点都不关注娱乐圈啊！钱毅多次获得国际大奖的导演啊！所以是不是我的水果生效了？那刚才的赌注，刚才我都那样了，还不行吗？你想什么呢？刚才那是你占我便宜，赌注那100天你一天都跑不掉。我占你便宜？我李婉晴，国民女神，我占你便宜？国民女神怎么了？我这水果店不比你这国民女神的称呼强10000倍。行吧，
今天晚上我还要和钱导吃饭看剧本，等明天我就来给你捏肩捶腿。这是我最后一次帮你，从此以后我欠你们王家的人情就算两清了。当然，只要今晚您能帮我灌醉李婉晴，从此以后咱们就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。李婉晴，我倒要看看你到了床上是不是也这么傲气。还有李轩，等我得到了李婉晴，下一个死的就是你。钱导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咱们的女主角来了啊！钱导，王成为什么也在这里？这不是我听说你们两个有矛盾吗？正好我钱毅也算是有几分薄面，所以就想着跟你们俩说和说和。毕竟都是一个圈子里的，总不能见面就冷脸不是？虽说我能凭借李轩的水果不怕王成针对，但我总不能一直麻烦他吧？现在能和谈，那就试试吧。不过也要留个心眼才行。婉晴姐，我就守在外面，有什么事给我发信息。师傅，你这里有没有能让我飙车更厉害的水果？我今天晚上要去和那群富二代一决高下。没有，你以为我是什么神仙吗？你想要什么我都有。师傅，你可不就是神仙吗？不然怎么会有这么多神奇的水果？您就大发慈悲帮帮我吧。不可能，你要是飙车出了什么事儿，苏瑶不得恨死我？这么晚了给我打电话，难道电影的事有什么变故？李轩，你快来救救婉晴姐！怎么回事？婉晴姐和钱毅还有王成在里面喝酒，我在外面等了很久，不见婉晴姐出来，就进去查看，谁知道里面只有钱毅和婉晴姐的手机。你傻呀？你倒是问问钱毅，我师娘去哪儿了？您是苏少？苏什么苏？我问你话呢。我问了，但是钱毅说婉晴姐早就走了，然后就把我赶出来了。他现在还把包间门也给反锁了，我实在没办法了，这才给李轩打了电话。天阔，给我把门踹开。好嘞，师傅，踹门撬锁我最擅长了。你们是什么人？给我滚出去！天阔，先打一顿，然后问问李婉晴去哪儿了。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敢动我，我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！你还是先打听打听老子是谁吧。说，我师娘被你们弄那儿去了。我不知道。不能再耽误了，幸亏出门的时候我带着追恨圣女果。还好，还来得及。老实点！师傅，我就不进去了，您有事喊我一声就行。婉晴，醒醒，我来了。李轩，他们在酒里给我下药了。李轩，你怎么来了？这不是王大少吗？上次把你变成伪娘，你还能想着这种事？看来是我太仁慈了。你看，这次不就一劳永逸了吗？
天阔，帮我看好他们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放心吧，师傅，他们两个一个都跑不了。李轩，我好热啊，你帮帮我好不好？你也就是碰上我这么个正人君子，不然早就把你给吃干抹净了。等你清醒了，我非要让你给我捶100天的腿。吃吧，这是能解百毒的净化龙眼，吃了你就清醒了。不，等会儿，这不对吧？好吃。李婉晴，我真应该给你录下来，让你清醒以后看一看你的傻样。李轩，帮我！不对啊，我不是喂你吃了净化龙眼吗？怎么会没有效果呢？李轩，你怎么知道是净化龙眼没效果？还是我真的想呢？这都快2个小时了吧？怎么还不出来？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不行，苏少，你不能进去。这都这么长时间了，我师傅和师娘万一出事了怎么办？我得进去看看才能安心啊！我说不行就是不行，他们这么久没出来，只能说明李老板身体好。什么身体好？你在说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婉晴姐怎么这么久啊？因为某人又菜又爱玩呗。流氓！师傅，你可算出来了，我在外面都担心死了。王少还有钱导是吧？你们说今天这个事儿怎么解决？大哥，今天晚上跟我没关系啊，我就是组了个饭局，其他的我可什么都没干啊！李轩，你敢废了我，你死定了！你知道我们王家背后是谁吗？我们王家背后可是樱花国的宫本家族。我以前只是以为你坏，没想到你还是个卖国贼。既然这样，天阔，把他们2个拉下去，找个地方埋了吧。天阔，把他们2个拉下去，找个地方埋了吧。师傅，这事儿可比飙车刺激多了，我喜欢。大哥，不关我的事儿啊，都是王成指使我干的，我就是个组盘局的导演啊，我什么都不知道啊。李轩，李哥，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，我已经变成太监了，你就饶了我吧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王成，你这样的人渣真应该下地狱。你们光是求饶，我很难办啊。毕竟如果我今天放了你们，你们以后要是报复我怎么办？不会的，我不会报复的，我就是个导演啊，我有什么能力报复你们啊？我可以把我这些年犯下的罪证都交给你，这样我的命脉在你手上，我就是想要报复也不敢啊。也只能这样了，主犯已经被废了，从犯也受到了惩罚，我也不能真杀了他们2个。有了这些罪证，起码可以保证他们不会报复我身边的人。你俩是傻子吗？现在可是法治社会，我怎么可能会杀人呢？李轩，你竟然敢废了我，我一定要让你生不如死！李轩，你竟然敢废了我，我一定要让你生不如死！王少，这件事我就不参与了，我和你们王家的人情也两清了，告辞。宫本少爷，我有个消息要告诉你。
这水果店是不错，可惜啊，马上就要易主了。我当是谁呢？这不是全国最后一个太监吗？李轩，这次我可不是自己过来的，我是代表宫本家来和你谈收购的。小子，我苏家作为首富都不敢提起收购师傅的水果店，你算什么东西？首富不过是江城这小地方的地头蛇罢了。宫本家可是樱花国顶级家族，区苏家也配和他们相提并论。王成，看来上次给你的教训还不够啊！李婉晴，贱人，你找死！王成，你说话最好放干净点，不然我不介意再噎你。李轩，你别嚣张！我知道你的水果很神奇，但这个社会不是你靠几个水果就能横行的。识相的就把这水果店卖给我们，不然你就等着一无所有吧。王成，你还真是记吃不记打呀！你说收购就收购，你当你是天王老子不成？王成，你如果今天过来就是说这些屁话的话，那你可以滚了。这水果店我是不会卖的。李轩，这可就由不得你了。今天这个水果店你是卖也得卖，不卖也得卖。就这，我还以为他有什么依仗呢。看来是时候拿出我的极速金桔了。王成，你不会以为拿2把破手枪就能威胁到我？李轩，你别在这装了。你的水果是很神奇，没错，但是我不相信你的水果还能帮你躲过手枪。现在立刻把这家水果店转让给我，不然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想让我把水果店转让给你，别做梦了。有本事你就开枪，我让你看看到底是你的枪厉害，还是我水果厉害。李轩，你厉害我承认，但是他们2个呢？我不信你们都能躲子弹。你是在拿我们威胁师傅？王成，本来以为经过上次的事情你会有点长进，没想到你还是这样，这么卑鄙。别说那么多没用的。李轩，现在签合同，否则我就让人开枪了。你也不想看到你徒弟和心爱的女人死在你面前吧？哼，王成，你别光说啊，现在就开枪，你总不能变成太监了，胆子也小了。给我开枪！田阔，动手！我操！师傅，你这寄宿金桔也太强了吧！刚才我竟然真的能躲子弹。今天晚上我一定要让李轩吃了这金桔再试试。王成，给你机会你也不中用啊！李轩，你别过来！我告诉你，我可不怕你。怎么，这会儿知道害怕了？之前你不是很嚣张吗？李轩，我是对付不了你，但是宫本少爷可不一样。他们家族可是横跨多个国家的庞然大物，势力大到你无法想象。你要是识相，最好还是乖乖听话，不然小心横死街头。什么狗屁宫本家，我苏家可不怕他。你们苏家虽然厉害，但也不过是江城首富而已。宫本家的势力想要覆灭你苏家，不过是轻而易举。哼，听起来还挺厉害啊。李轩，你明白就好。现在放了我，乖乖把水果店卖了。你还能落下点钱财，不然到时候宫本家稍微动动手指，就能让你一无所有。说完了吗？说完了就准备上路吧。至于宫本家，放心，他们随后就会下来陪你的。李轩，你敢！你动了我，宫本少爷不会放过你的。宫本家，区区一个宫本家，我李轩可不放在眼里。我倒要看看是谁这么嚣张，敢扬言不把我宫本家放在眼里。宫本少爷，
你一定要为我做主啊！八嘎，这点小事你都办不好，我要你有何用？对不起，是我没有做好。李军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宫本苍介，宫本家族当代继承人。不知我手下提出的关于收购你水果店的事，你怎么看？我怎么看？我看这事儿就不用商量了，我不同意。李军，我劝你还是再考虑考虑，毕竟有些人不是你能得罪得起的。小樱花，你也不看看这里是谁的地盘？你在我苏家的地盘这么嚣张，问过我这个苏家大少爷了吗？苏家，一个小小的江城首富，什么时候也敢这么跟我宫本家说话了？小樱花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今天我就让你看看小爷我的手段！你最好还是不要轻举妄动。我知道你们很能打，但能打可对我宫本家造不成威胁。能打对你们没有威胁，那不知道我这块霉运青梅对你们宫本家的威胁大不大？李军，你就算是想要唬我，也找个像样点的理由吧。我知道你们的水果可能会给人类带来一些特殊能力，这应该是你研究出来的基因技术吧？但你告诉我水果还能带来霉运，你是把我当3岁小孩了吗？有点小聪明，但不多。天阔，魏少爷吃青梅。小樱花，刚才不是很嚣张吗？一会儿我看你还笑不笑得出来。我知道你很强，但我们樱花武士也不是吃素的，他们都经过严格的训练和药物注射，早已达到了人类极限。说的什么屁话，给爷死！啊！这就是你们樱花国的武士，不堪一击。八嘎！你们竟然敢对尊贵的樱花武士动手，我一定要杀了你们！你还是先考虑考虑怎么度过霉运青梅的时间吧。李军，我是不会相信你的水果能给我带来霉运的，这不过是你们穷途末路下想出来欺诈我的手段罢了。宫本少爷，我觉得咱们还是小心一点吧。李轩店里的水果真的有点邪魔啊！废物，你已经被李轩吓破胆了。水果能带来霉运这么离谱的话，你也相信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父亲，什么？不可能！什么？不可能！宫本少爷，出什么事儿了？为什么家族的船队会集体被海盗打劫？而且各地的公司还有商铺竟然也都遭遇了袭击。宫本少爷，一定是李轩，绝对是他刚才抢过水果生效了。是你对不对？一定是你干的，不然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巧合的事情？我早就说了，那颗青梅会给你带来霉运，你自己不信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八嘎！你知道你给我们宫本家带来多少事吗？你们宫本家怎么样和我有关系吗？你这个畜生，我要杀了你！宫本少爷，别冲动啊，我们打不过他。而且只要咱们能把李轩的水果店抢过来，损失的这些东西我们还能再赚回来呀。李轩，我命令你现在就把水果店转让给我，不然我就让你这家店彻底倒闭。我看你是气糊涂了吧？我们老板一颗水果就能让你们宫本家损失惨重，你凭什么认为自己能收购我们水果店？凭什么？就凭我已经串联好了你们店铺所有的水果供应商，只要我一声令下，就能切断你们的供应链。到时你们水果店连水果都没有，我看你们还怎么开下去？吹牛逼谁不会啊？我们苏家作为江城最大的家族，你们如果串联供应商，我们怎么可能没有收到任何消息？苏天浩，你也把你们苏家想得太厉害了，就凭宫本家的势力，想要在悄无声息间串联所有供应商，简直轻而易举。李轩，要是他们真的能掐断所有供应商，那咱们水果店说不定真的会倒闭啊！李轩，识相的现在就跟我签署转让协议，不然等你的店铺彻底倒闭了，那时候不但你的水果店是我的，就连你身边的这些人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宫本苍介，你们不会真的以为一个供应商就能把我的水果店整闭吧？李轩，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掉泪，一会儿宫本少爷把供应商代表叫来，你可不要跪地求饶。王成，我看你是又皮痒了吧？上次师傅废了你下面，信不信今天我把你上面也废了？废！李轩，
你这水果我承认很强，但是我断了你的供应商，你连水果都没有，你还有什么手段？李轩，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这转让协议你签还是不签？你就是再问1万遍，我也不会签的。你不是要断我的货源吗？来吧，开始你的表演。李轩，我看你能嘴硬到什么时候？进来吧。李轩，这是我们所有供应商和你签订的合同，还有其他供应商签署的抵制协议。你以后休想再买到1颗水果。李轩，这就是我宫本家的势力。你现在跪下来给我磕3个响头，我说不定还能给你一个给我当狗的机会。李轩，这次我看你还怎么翻盘？没了这家水果店，你不过就是个小瘪三而已。到时候看我怎么折磨你。李轩，没事的。要是水果店真的倒闭了，咱们就找个没人的地方躲起来。以我这么多年的积蓄，也够咱们2个生活了。师傅，你不用担心，我就不信了，在这江城还有我们苏家保不下来的人。宫本仓介，你不会真以为拿供应商就能威胁到我吧？李轩，我看你是黔驴技穷了。你以为你说不在意，我们就会害怕？真把我们当傻子了。李轩，到此为止了，现在马上签了转让协议，不然可就不要怪我不客气了。拿供应商来威胁我，你们对我水果的神奇根本一无所知。我这枚延寿蟠桃，不知道能不能让一些人为了它和你们宫本家还有哪些供应商开战。延寿蟠桃，延寿蟠桃，你怎么不说吃了能立刻成仙啊？你觉得我会相信你的无稽之谈？那不知道老朽有没有机会尝尝这个阳寿蟠桃，也好叫某些弹丸小国的人见识见识我天朝的神奇。爷爷，你怎么来了？臭小子，一天天遇到事情就会用拳头，你就不能动动脑子？宫本家来苏家地界搞事情，我怎么可能不知道？李老板，不知道刚才你说的那个延寿蟠桃能不能让老朽试一试？您放心，这蟠桃不管多少钱，我们都照给不负。老头，你还真把李轩的蟠桃当成神丹妙药了？蟠桃能够延寿，我还说宫本仓吉是玉皇大帝呢。既然老爷子想买，那我就做个给天阔还有苏瑶一个面子。至于你们两个，希望一会儿你们说话还能这么硬气。李轩，你不用在这里装神弄鬼。蟠桃能够延寿，你要是能做到这一点，还会在这里开水果店？你以为所有人都和你们宫本家一样嚣张跋扈？我们老板这叫大隐隐于市，你懂不懂啊？少说废话！老头儿，今天我宫本仓介就在这里看着你把这蟠桃全部吃完，我就不信世界上真的有能延寿的蟠桃。小樱花，你可得给爷爷看好了。竟然真的变年轻了，这真是神迹呀！不是神迹，是李老板带来的奇迹。不用这么激动，你也是掏了钱的。这延寿蟠桃不过是我水果店里平平无奇的一种水果罢了。这样的神迹还是平平无奇？李轩，你到底还藏了多少秘密？李轩还有这么多好东西，看来我今天晚上要辛苦一点了。不可能！这世界上怎么会有能让人返老还童的蟠桃？对，这一定是幻觉。宫本少爷，现在怎么办？如果李轩真的拿出这种蟠桃，咱们会成为世界公敌的。现在这种情况，想要安抚李轩，不付出一点代价是不可能了。宫本少爷，你这样看着我干什么？王成，你们王家跟在我们宫本家后面这么多年，得了不知道多少好处，现在是你该报答我的时候了。啊！哼，还想跑？算了，他想走就走吧。如果在境内对付他，是会引起国际纠纷的。虽然我不怕他，但也不想麻烦。算这小子运气好。王成，这次你可就没这么好运了，准备牢底坐穿吧。韩先生作为国际上最大医药公司的总裁，怎么有时间屈尊来我宫本家拜访？
宫本先生，我听说半个月前你在夏国的江城吃了亏，狼狈地逃回了国内，一直到现在都不敢出门，就连下属家族王家都被人连根取起。韩非，你来我宫本家就是专门侮辱我的吗？虽然我宫本家族不如你们兴世医药实力强健，但也不是你能随意侮辱的。宫本先生怕是误会了，我这次找你可是想和你们宫本家谈合作的。我跟你没什么好谈的，请回吧。是吗？那真是太可惜了。我本来是想邀请你一起对付李轩的。李轩的那些水果虽然都很神奇，但在我们兴世看来实在是太浪费了。如果能把那些水果做成药剂，我们将会掌握全世界的命脉。这就是你说的合作。我们宫本家的好处呢？你不会是想凭借几句话就让我给你白打工吧？难道对付李轩不是你想看到的吗？只有他和他身边的人都死了，你在江城所受到的屈辱才会消失，不是吗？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师傅，师娘他们今天都去哪儿了？我一个人真的忙不过来啊！年纪轻轻多干点，这是为你好。你不干怎么进步？你不进步，我跟你师娘怎么过上好日子？师傅，你变了！你现在资本家的嘴脸让我恶心！少废话，赶紧干活去。那个，请问那位是李轩？这是我们宫本少爷交给他的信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写信？他宫本仓介是山顶洞人吗？师傅，信上写了什么？宫本仓介把李婉晴他们全部抓到了夏国边境的一处工厂内，让我带着什么基因药剂的配方去换人。宫本仓介自从上一次不是已经被师傅你吓破胆了，怎么会还敢来招惹你？看来他是找到靠山了啊！这些人在夏国境内招惹我就算了，现在还敢跑出国，正合我意。这次把所有后患全部解决。李轩，我看你这次还怎么嚣张！宫本仓介，放人！宫本仓介，放人！小樱花，上次放你一条狗命，你竟然还敢绑架我师娘！李轩，别说废话，东西带来了吗？今天见不到东西，不只是他们，就连你们也要死。东西？什么东西？李轩，你敢耍我！哼，李轩，我告诉你，你最好识相一点，不然小心你的这些红颜知己全部死在你面前。你说让我给你配方，但问题是我这些水果都没有配方，你让我怎么给你？没有？你觉得我会信吗？你总不会告诉我你的这些水果都是系统给的吧？哎，你还真说对了，我的这些水果还真的就是系统给的。李轩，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，都到这种时候了，你还在给我胡言乱语，看来你是不见黄河心不死啊！那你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宫本仓介，你想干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要是我师娘少了一根汗毛，今天我就把你千刀万剐！把我千刀万剐？你们还是想想自己怎么活下来再说吧。宫本仓介，你这也没有长进啊，怎么还是这一套？你是觉得这些人拿把烧火棍就能对付我了？李轩，他们是对付不了你，但是阻拦你一时片刻还是可以的吧？你觉得这段时间够我杀这些女人几次？李轩，你真的太自大了。现在我给你2个选择：第一，交出配方，再跪下来给我磕3个响头，我就放你们一马；第二，你就眼睁睁地看着他们4个死在你面前吧。师傅，现在怎么办？宫本仓介，如果这就是你的底牌了，那你可要想好今天怎么死了。李轩，你真是太无知了，你不会以为今天只是你和我宫本家的事情吧？你错了，这次针对你的谋划可不是我们宫本家做主，背后还另有其人呢。如果背后还有别人，就有点麻烦了。
系统给的10听草莓只有1颗，我必须一次将它们全部解决才行。李轩，这就害怕的不敢说话了。底层出身就是底层，永远上不了台面。现在跪下磕头吧，这样我还能给你留一条活路。想要我磕头，那你怕是还不够资格呀？你背后那个缩头乌龟呢？不叫出来见见吗？哈哈哈哈哈！李轩，你也有今天。想见我身后的人，行啊，你给我跪下，我就大发慈悲的让你见上一面。宫本苍介，你别太过分了。算了，本来还打算直接一网打尽呢。既然你这么着急送死，那我就先送你上路。天阔，动手。你不是嚣张吗？现在还笑吗？你不是嚣张吗？现在还笑吗？怎么，还不把枪放下？是准备等你们宫本少爷被掐死吗？李轩，我还以为以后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李轩，谢谢你救了我。没事儿，本来也是因为我你们才被抓的。就是你谢他干嘛？要不是他，咱们也不会被抓。这次回去我要吃他10斤水果，补偿一下自己。微微，吃10斤水果的那是猪。喂，有没有人来管管我啊？我也有出力的好不好？宫本苍介，现在把你背后的幕后主使说出来，我还能给你一个痛快的，不然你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我都说，我背后是兴世医药的总裁韩非。兴世医药，师傅，这兴世医药是国际上一个横跨无数国家的医药巨头，势力大得吓人，被他们盯上，咱们这次麻烦大了。李轩，初次见面，我就是兴世医药的总裁韩非。这座工厂下，我已经派人埋下了足以炸飞工厂的炸药，你最好现在把配方交出来，不然你就下地狱去吧！韩非，你敢卖我？我要是死在这里，宫本家不会放过你的。宫本家，只要我能得到配方，区区一个宫本家又算得了什么？李轩，这座废弃工厂好像只有大门这一个出口，咱们现在怎么办？师傅，你上次在饭店找师娘吃的那个追罪圣女果还有吗？咱们只要把韩非找出来，他肯定不敢引爆炸弹，和咱们同归于尽的。今天又不用找人，所以我没带追罪圣女果。不过不用担心，我带了瞬移马蹄，咱们不会有事的。李轩，考虑的如何？你可要想清楚了，你的这些红颜知己，还有你的徒弟的命，都在你一念之间。韩非，不用考虑了，我已经说过了，那些水果没有配方，也不是什么基因技术，没有的东西我怎么给？李轩，你觉得我会相信你说的话？现在立刻交出配方，否则你就和你身边的人一起去死吧！你想要的配方我确实没有，不过水果我倒是有一个。水果？什么水果？瞬移马蹄，你猜是你的炸弹快还是我瞬移快？哈哈哈哈！李轩，你是把我当成宫本苍介那个蠢货了？你只要敢吃水果，我立刻就会按下起爆键。我倒要看看是你吃得快还是我按得快。操，这孙子还挺聪明。师傅，现在怎么办？韩非，你的确很聪明，但是谁告诉你水果一定要吃的？李轩，你不用嘴硬，水果不吃怎么发挥作用？你不会真把你的水果当成法宝了吧？好歹你也是国际医药公司的总裁，怎么这么没有见识？是谁告诉你水果一定要用来吃的？李轩，你不用在这里故弄玄虚。3秒钟之内，如果你不交出配方，我就引爆炸弹。李轩，我求求你了，把配方交给他吧，我真的不想死啊！师傅，咱们怎么办？
实在不行就把这些人当成肉炖，说不定还有机会活下去。放心，你师傅的手段你还不相信吗？咱们肯定不会有事的。李轩，你不用安慰我们了，我知道我们死定了，就是可惜了，我到死都还没有尝过男人的味道啊。李轩，不管怎么样，我都会陪着你的。时间到，看来李轩，你做了一个不明日的选择。师傅，现在怎么办？放心，这是屏障香瓜，只要摔在地上，就会形成一道屏障，在一定时间内，屏障中的人会免于一切伤害。李轩，你这些水果到底是哪里来的？也太厉害了吧！师傅，你这也太牛逼了！你老实说，你是不是神仙下凡啊？早就说了让你交出配方，现在好了，灰飞烟灭了吧？走吧，回去以后将李轩的水果店买下来，看看他的那些水果到底是怎么回事。你们两个干什么？一副见了鬼的样子。李轩，李轩，你竟然没死！我早就说过了，任你机关算尽，也没有我的水果牛逼。韩非，你个畜生，竟然想连我一起杀！来人啊，给我宰了他！韩非，你还真想杀我不成？傻逼！李轩，我知道你和苏天阔很厉害，现在这个局面我也不想多说求饶的话了，咱们各凭本事吧。韩非，看不出来你还挺淡定。无非成王败寇罢了。天阔，韩非，现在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果然很厉害。不过能杀我韩非的，永远只有我自己。倒也算个枭雄，终于结束了。这次回去后，我要睡上3天3夜。我感觉你想多了。国际龙头医药集团为抢夺夏国境内水果，竟动用 TNT。这家水果店到底有着什么样的魅力？水果店幕后老板和国民女神之间不得不说的故事。李轩，咱们的水果现在可是已经卖到全世界去了，大家现在都叫你水果大亨呢。水果大亨，我喜欢这个称呼。